第10位 ，boom boom boom， 好似炮彈咁，又打返入嚟粵語榜，有佢鄭俊弘嘅炮火。咁啱啱咧，我就喺個 MV 頒獎典禮咧見到阿 Fred。咁其實咧，佢就話佢好想試下拍下自己嘅 MV 過下導演癮喎。唔知佢拍嘅話，會係一啲咩類型嘅 MV 去襯佢啲歌呢？如果要拍翻今個星期第10位呢一首炮火嘅 MV，會唔會係一個好大製作嘅警匪片呢？當長夜孤單很赤裸，無淚哭泣都有歌，描畫灰色這感受是如何？如果前路寬敞不會阻，如夢初醒不再多，來面對這最壞的好結果。來不及再瘋癲過，炸開衝天的炮火，來不及倒帶轉播那天彼此相見最初，分差太多，轉身可以跨過，別又浪費力氣與苦惱去不可。遺憾堆積得太多，難道必須給戰火，來絕了這最後一支探過？這定格必須一方將困局衝破，反覆的折磨，離咗，從頭找到自己來尋覓快樂，來不及再瘋癲過，炸開衝天的炮火，來不及倒帶轉播那天彼此相見最初，分差太多，轉身可以跨過，別又浪費力氣與苦惱去不可，來不及再燒起過已經吹熄的愛火，來不及再安撫我，然後又再傷害我，揣測太多，誰明白我都難過，會話錯，沉默錯，懷念錯。來不及再瘋癲過，放低雙方手裏炮火，來不及倒帶轉播那天分手都覺痛楚，關起耳朵，轉身可以跨過，別又讓你任性再一次去扮傻，來不及再欣賞我理想，追趕心裏有火，來不及再解釋過時日沒有變改我，傷口結疤猶如沒有執迷過，其實我